Shallot Studio， 对吧？int_info 呢，意思就是说，哎，我把这个检测到的对象储存下来了。好，你想用什么信息呢？这时候我们就需要把它暴露出来了。那我们直接可以搜一个叫做 expose， 好，就是它了。我们把这个射线检测到的属性全部暴露出来。那我们究竟要用哪一个呢？没错，我们需要用到的就是这个 distance， 就是这个距离了。好，我们在这里要做一个判断，用什么判断呢？用这个 greater， 好，当它我这里设置0.6，正确来说应该是0.5啊。试试看，为什么是0.5呢？因为我们这个小球默认的长度、高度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直径哈，可以看到这个后面的网格，这个网格的默认的一个单位呢就是1，所以呢我们这个小球的直径也就是1。那0.5呢其实就是它的半径，就是这个高度。好，那我们的射线呢其实就是从小球的这个中心发射出来的，光打到地面上，这时候获取到的这个长度呢就是 0.5。 如果这个获取到的长度大于 0.5 呢，就说明我是在跳跃状态，所以您不能再按下跳跃了，您不能继续跳跃了，就是这么个意思。接着我们需要做一个 branch， 好，加进来了。加进来呢，那只有如果它大于 0.5， 那就是 true， 对吧？所以 true 呢，我们就不能做任何操作。如果是 false， 好，我们需要给你添加一个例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就要给这个小球添加一个例。那在这里我们找到 add force， 那么抱歉啊，我们用那个带有 XY 这3个轴向的，可能会比较好一点。对不对？在钢体下面。好嘞，就是它。好，添加进来。这时候呢 ，force 好，我们先把这个流程打通，对吧？那接下来呢，这里我们就可以定义给它添加多少力了。那这里呢，我还需要给它再来添加一个变量，就是我们的跳跃的力度啊，就是我们的 jump force， 好，添加进来，它是一个 float， 默认值呢，我们就给一个啥？给一个100，我也不知道。好，把这个刚刚添加的跳跃力度添加进来。好，没错，就是它了。添加进来以后呢，我们就需要把我们的整个逻辑打通。好，这个因为这个
是要先从这里连，然后再连到这个。看到它是橙色，橙色呢说明有错啊，有错，有错的话就需要修复。它是橙色的，橙色表示不正确，那是哪里错呢？看一下这里有没有报错，我估计是我们的输入参数这里可能还需要，这里一项还没有设置啊，我们这里要给它get rotation。好，那我们再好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啊，看看会怎样。空格哦，跳了，看到了吧？但是呢，这个力度非常小。好，我连续按空格键看看会怎么样。这时候不起作用，说明呢我们这个逻辑已经是 OK 的了。只是说呢，我们跳跃的力度不够，那我们在这里改成300，来试试看，300。发现这里有个错，再按的话就不起作用了，是为什么呢？我想是因为小球落地的时候啊，可能物理系统它们碰撞之间相互碰撞，可能会有一些误差，然后呢，这个小球的距离会更往地面凹陷一些，所以呢，然后呢，它们之间的距离就永远的会小于 0.5。那再继续跳跃呢，就不能继续跳了，因为它这个距离永远小于 0.5。所以为了保险一点，我把这个值给调大了啊。好，那把这个值改成 0.6， 我们的跳跃力度呢改成300，好，完美。那我们运行起来，再试试看。哇，跳，咦。哇！好，一个比较基本的跳跃逻辑就是这样。那我先把它整理一下。如果您觉得还能改进，或者有更好的制作办法，请您告诉我，请您给我留言。哎呀，可能又是一个 bug， 看来就不能全屏了。为什么调不了了呢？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好，我们后退一点，上来一点，屏幕小啊，不要占用那么多空间。